喜欢的话可以点个关注吗？你可以什么都听，但不能什么都信。讨厌我的人很多，那又怎样？我又不是为他们而活着，我只要简单的陪伴，无条件的信任，看得见的在乎。一年饮酒，与子偕老，琴瑟在御，莫不尽好。如果你回来这个回头草，我还吃。爱情不是一辈子不吵架，而是吵架了还能一辈子。我终于笑着拒绝了我喜欢的东西，倘若深情被辜负，余生孤独又何妨。一句习惯了容下多少失望和心酸。谢谢你长得那么好看还看我的文章。最后告诉你一个秘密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